接触就是一个很头大的问题。比如说你光要显示地图，你看就要这七个步骤，而且这个七个步骤是我精简再精简才有这七个步骤。啊，如果说呢，你假如说自己要摸索出这七个步骤，我想我应该不是短时间可以达到的。那现在我想我已经帮各位做整理了，那你们就尽量呢能够去把这个部分呢熟悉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你们再去使用。比如说呢，我们下一个范例我们先来看一下 GPS2 这个范例，也是书上的范例啦，就是我给各位的参考书目上面的范例。那这个范例我们直接来看结果好了，这个也是利用那个 Google 地图做出来的。不过特别注意呢，如果说我今天把它执行出来把它执行一下，执行的话呢，第一个特别注意呢，你的我上个礼拜讲过，你的那个模拟器里面呢，记得一定要怎么样呢？一定要选择是什么呢？你的 target 前面一直强调，你的模拟器呢一定要什么 Google API 的版本。如果你的模拟器不是这个版本的话，很抱歉，你没有办法执行，秀不出来会有错误信息出来。第二个就是说，你的这个 GPS 就是你的那个 SDK 的版本也要是 Google API 的版本，这个部分才可以执行。再来的话你把它执行出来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呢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呢它有一点，已经有找到一点，可是问题你会发现一个问题，背后怎么样呢？什么问题？没有地图。为什么没有地图呢？特别注意这个 Google 的这个部分呢，它很麻烦，就是说呢，你只要每一次开发或者每换一部电脑的时候呢，你就要怎么样呢？重新再去申请一次什么呢？你的 API key， 就是你的这个什么 resource 里面的 layout。打开之后的话呢，只要你专案重新跑过的话，那你的什么呢？你的 API key， 比如说我这个 GPS 2的这个范例呢，是我在我自己的电脑上面 run 出来的，可是我现在换到这一部。